姐，洗衣机。好。后面嘛。我叫阿瓦，我今年45岁，我从事搬家行业已经20年以上了。当初是在彰化，那时候想说来台北打拼看看，然后就去看那个报纸找工作。真人他也没有写说什么工作，只写说人上来就好，带个行李什么都不用带。到了才知道是搬家公司。以前没有看过搬家，怎么会有这种工作？然后觉得哦，怎么师傅都那么厉害？那我就想说，人家可以，为什么我们不可以？吃饱完了啊，来过来下，下来过来，过管抓来，好，我去绑去绑，这。刚刚好。拜拜。你刚请到啊？你在挺方便的。没事。阿哥。来，我你爸爸，来倒动点，倒动点，来，来，好，快点，哎，拜拜呢，哎，往前面边夹几多啊？是吧？1、2、3，差不多150了，一个人自己搬下来，因为你下雨天嘛，地板会湿嘛，哪里太快会滑，所以要一步一步，所以从上面走下来差不多4分钟，要顶得住啊。到定点才能放下，还好啦，习惯了。那包这样是就比较安全，对。好，这边一样了。